在双子星系列赛中，程新凯的投篮表现足够出色，他投篮速率快，整体发力高效省力，同时拥有较稳定的命中率。但他的投篮姿态遭到部分网友的频繁吐槽，他真的与追梦格林拥有同款投篮包吗？本期视频将对程新凯的投篮做出深度解析。程新凯与追梦格林投篮最大的相似之处就是身膝身宽不充分，出手后膝关节与髋关节未完全打开，身体重心小幅度的前冲。他们在投篮降重心时，躯干的前倾幅度较大，身体重心随之前移，出现投篮重心前倾的问题，这与他们的体态问题有着重要联系。他们在正常站立下都会有颈部都过于前伸、圆肩驼背的姿态，这主要是由于上背部及颈部后侧的肌肉薄弱，胸部及颈部前侧肌肉僵硬，导致肌力失衡所形成的。这也是很多普通人存在的体态问题，主要因为日常生活中佝偻的坐姿以及低头玩手机的习惯。由于头部的前伸，身体重心前移，在投篮起跳阶段躯干仍然处于前倾的状态，髋关节、膝关节都无法充分打开，视觉上投篮姿态都不够舒展。但程新凯的整体发力与追梦格林又有着明显不同。追梦格林惯用的是 1.5 段式投篮，他在投篮蓄力时充分的屈膝屈髋，在向上起跳时下肢的伸展较慢，未充分伸膝伸髋，未充分利用臀腿的力量，背部腰部较多的代偿发力。近年来追梦格林也频繁出现腰椎间盘突出以及背部伤病。追梦格林投篮速度较慢，他的平均出手时间约为 0.8 至 0.9 秒，以及重心前倾的特点。他投篮的抗干扰能力一般，随着年龄的增长、伤病的累积以及打法的转型，近年来追梦格林投篮能力明显退化，常在比赛中遭遇被放投的尴尬境地。而程新凯惯用的是一段式投篮，他的投篮蓄力时屈膝屈髋的幅度都很小，脚下是前脚掌发力的习惯，做到了触地即弹，即使未充分伸膝伸髋，他利用筋膜的弹性以及肌肉牵张反射的力量，通过相对放松的上肢将球投出，这样的发力方式能轻松地做到远距离投篮。程新凯投篮的特点稳定省力，动作速率较快，他平均出手时间在 0.4 至 0.5 秒，凭借快速的出手速度，在双子星大战的系列赛前六场中，程新凯频繁顶着防守者强投，而在第七场时，面对更高级别的防守时，程新凯的投篮命中率有所下滑，三分命中率 31.6%， 投篮命中率 50%， 罚球命中率 87.5%。 如果未来程新凯要冲击更高的平台，在投篮方面，程新凯需要去改善他投篮重心前冲的问题，这不但影响投篮的稳定性，同时大幅降低了他的出手角度。他平均的出手角度约在45度左右，在较低出手角度下，他投篮的空间会被压缩，更容易受到防守的干扰，这也是他与库里投篮最大的区别。根据 ESPN 运动科学的研究，库里平均的出手角度约在50度到55度， NBA 球员平均的出手角度在45度。55度的出手角度相比45度的出手角度，投篮命中率可提高 19%。 这不但提高了投篮的弧度，增加了进球的概率。同时库里在投篮时，身体重心线与地面的夹角约为95度，躯干是略后仰的，这会获得更大的投篮空间。在很多人的观念里，一段式投篮无法强投，在压迫防守下难以出手。库里的出手时间约在 0.3 至 0.4 秒之间。然而库里凭借的极致的投篮速度与投篮的出手角度，他投篮的抗干扰性依然较强，他在比赛中仍能做到频繁的贴脸强投，